扫便所的新时代，老师傅，来，咱等一下要换摒扫工课，即摆互恁家己抽。哇，搁要换工课啊！这是互人期待搁受伤害的心情，因为阮即班摒扫的区域包含一间全校上恐怖的便所。利用这间便所的，就是低年级的狗囡仔。人讲寸惊寸着，你愈无想要拄着的，就愈会来找你。买菜券嘛无遮好运，2张扫便所的单仔，就互我抽到1张。天公伯啊，你哪会对我遮尼好啦？阮老师讲，若有才调搭便所扫甲互你家己拢会想要去遐偷白，安尼就成功啊！阮学校的便所，伫我读2年仔的时阵有换过。新的便所会使讲是海线地区的国校上水上先进的。毋过，经过这2年，互大家吞甲已经失去伊原本的模样咯。头一摆去摒扫的时阵，我险啊搭早起食的早顿吐出来，尿斗卡一烟尿袋，高高，臭尿签味，对楼梯行落来，就闻会着。2间便所的壁顶、涂骹、马桶，拢有挂着黄金。垃圾的卫生纸嘛拼甲规世界，放卫生纸的所在，搁等一领穿过的内裤，真歹过。呾，这是发生啥物代志？是遐个狗囡仔放尿上袂准，还是把放尿当作底压花，撒咧后袂旋？黄金的来源是上课毋敢甲老师讲，屎咧滚，等甲屎钱尻川啊，才咧找便所，锁伫惊袂赴，就沿路放。袂记得炸卫生纸，只好用内裤拭，刷落来垃圾的内裤规气脱掉，无爱穿。若无一间5星级的便所，哪会武甲即落形？我总转去教室，甲老师讲即个状况。老师来看了，随摕1罐洗碗精、1罐酒精，甲2副手笼互我，叫阮2下甲摒清气。我搁加挂2个喙暗，准备要来教伊车摒。头起身，阮2下拢无想要去处理遐个垃圾仔。毋过，遮个物件无清掉，剩的工课嘛免做啊。阮只好用化棍迄步，赢的爱处理。天公伯啊，搁教我滚耍笑，又搁是我啦，真正是要哭无目屎。我即个爱清气相的，看袂做咧，着早暗拼命路。经过2礼拜，总算把尿袋甲黄金拢撸掉啊！阮搭迄间全校上歹过的便所，洗甲金闪闪，搁清气溜溜。即马拢会专工对楼顶行落来用即间
我家己拼的便所咯。